知道铁锤为什么只对鸡胸肉感兴趣吗？之前铁锤还在宠物店当繁育猫的时候，每天只能吃猫粮，我接回家喂它的第一个零食就是鸡胸肉，从那以后每次吃鸡胸肉它都特别开心，所以今天我给它又买了一点，准备全部给它做成风干鸡胸肉，等会做好了铁锤一定超级开心。还没烤呢铁锤，铁锤都等饿了，先给他吃点麦麸迪的鲜肉天然粮，里面含有50%的鲜肉添加，排肠胃也很好，而且是自有工厂，更安全放心。经过5个小时，终于做好了。我本以为铁锤会特别喜欢，结果让我没想到的是，铁锤居然不吃。我给你弄一整天，你居然一口都不吃？谁让你烤的？我就吃新鲜的。以后我啥也不给你弄，你自己吃猫粮吧你。那可太好了，营养又健康。